乐乐身上的闪光点是在我身上很多地方可找不到，所以我觉得他也是让我的生命更加完整，教会了我很多东西的一个人。我希望在后半生里面我能够守护，我能够照顾，我们能够一起走完，让我们彼此之间的生命更完整。谢谢你了。相守长，一生一世幸福享。幸福的理解呢，有可能是发自真心的一种愉悦和快乐。我觉得在我遇到乐乐的那一天开始，我的人生开始有了一种真正的愉悦，开始有了一种真正的快乐，一种完美。所以谢谢乐乐，我愿意用我后半生来守护。嗨，谢谢你成为我的丈夫，这三年不容易，我谢谢你一路以来都这么照顾我、呵护我、很爱我。我会好好的，然后守护我们这个新的家庭，然后我非常的迫不及待，想要跟你一起走完以后的每一天。We are beautiful, we are beautiful.It's a new day. Make a move, doing things a new way. A new way. Cause this is our world. And this is our. 我要对我的亲家和亲家母表示深切的谢意。他们含辛茹苦，精心培养了一个善良、聪明、贤惠的好女儿。今天呢，走入我们的家门，成为了我儿子的好媳妇，也是我们老两口的又多了一个好女儿。
我要祝愿我们的新人哦，婚姻美满，在一起生活能够彼此互相包容，要相敬如宾，未来日子还很长，必须要共同努力，创造一个温馨快乐的家庭。我祝福你们夫妻恩爱，地久天长，比翼齐飞，愿你们继续孝敬父母，早生贵子，家庭美满，幸福的生活源远流长。名花燃，秀中藏，满城春光无颜色。婚姻呢是幸福、责任和一种更深的爱的开始。愿你们将这份幸福和爱好好延续下去，传递给小小凯。祝你们白头到老，永结同心。我们今天在座每个人都是我认识15年以上的朋友吧，我应该算是朋友之中结婚比较晚的。但是我相信我年轻的时候和大家共同走过的路和大家的那些回忆始终都在我的脑海里，所以我今天非常感谢你们。在我已经有了经济能力工作了很多年以后，我都一直都还没有回馈过我的父母，所以我要深深的说一声感谢，感谢我的爸爸妈妈，感谢乐乐的父母能够培养这么好的一位女儿，如此美丽与聪慧，让我在我的生命里能够遇到她，能够让我的后半生完整，变得完整。 We won't stop dreaming